培育创新人才，中国机械工程学会在国立联合大学召开年会暨全国学术研讨会，以绿能发展为主题。此外，校方也办理了智慧制造产学博览会，透过校园征才，为学生谋出路，更展现出苗栗县政府推动小型企业创新研发 SBIR 计划的辅导成果。中国机械工程学会年会暨第39届全国学术研讨会在国立联合大学盛大举办，结合国科会以绿能作为主轴，从机械固力、热流再到能源，总共有800多篇的论文发表。那因为现在就是节能减碳嘛，然后整个这个联合国这个 SDG 就是永续发展里面，那节能减碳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方向，所以我们今年的年会的主题就是以这个为主轴。联合大学校长李伟贤同时也担任学会的理事长，致力于学术研究，并和苗栗县政府携手推动小型企业创新研发 SBIR 计划。希望我们的在地的产业能够透过研发创新来提升它的价值，就是所谓的经济部的 SBIR 计划，截至在今年，我们总共投入了将近1亿元的这个经费，有100多家的这个厂商，就是我们本身的产品在提升之外，在国外得到发明奖这个部分嘛我们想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呈现。产官学3方合作，联大配合年会活动，也在8甲校区内举办智慧制造产学博览会。我们邀请了100多家的厂商来，因为年会跟研讨会这里面会有全国机械系的硕士班的研究生都会来，所以这样子的话，我们就自动的去媒合这个。那因为企业现在人才短缺嘛所以借这个机会里面也自动的可以做一个媒合的一个动作。校园征才和产官学大师座谈并进，联大为产学共训做出独特的诠释，也为产业界培育创新人才。